早。早。哦，莫医生被叫走了，一会儿就回来。哦。你在休息啊？啊，那个，你接着睡，我正好去查房。啊，把门给你关上啊。把门锁上啊。哦。喂，我刚刚还以为你让我去开门呢。我在儿科，被临时叫过来了，你再睡一会儿。哦，好。今天是蛮好的哈。嗯嗯。好，莫医生。莫医生，你女朋友刚才醒过，出来找你，我和她说你一会儿就回来。谢谢。喂，是你在敲门吗？是我。哦，我来了。睡得怎么样？嗯，挺好的。你的床睡得挺舒服的。现在早上6点多，还没有上班，我们先补个觉。值班室，应该就是想补觉吧。医院值班室，我就是想补个觉。我是这边，你接着睡。那要不要帮你上个闹钟啊？早安。谁啊？我。有事吗？我在补觉。讨论一下病例。来了。要不，我先回家吧。
等你忙完了来找我。好，我去开门。